埔里乡老人文康中心将迎来客家金曲歌王谢宇威与本乡吉兰弥代部落歌手莫言的特别驻唱演出。而活动当天，谢宇威与莫言将演唱多首的经典歌曲，敬请各界踊跃参加，一起来庆祝音乐与自然融合的精彩时刻。埔里乡公所在埔里乡老人文康中心迎来客家金曲歌王谢宇威与吉兰弥代部落歌手莫言，两人将特别驻唱演出。谢宇威与莫言合唱多首的经典歌曲，这场活动主要是在提升金针花季期间的观光热度，并且带给乡亲们一场音乐盛宴。这个我想这个音乐啊也无国界，而且音乐是最能够让人跟人之间的贴近的一个元素，一个推动的一个元素啊。江东城说，非常荣幸能够邀请到谢宇威以及莫言来到老人文康中心进行演唱，他们的音乐才华和感染力将为金针花季增添光彩，期盼通过这一次活动让更多游客体验到埔里乡独特的文化魅力。记者高双双埔里乡采访报道。